主任呢？啊，没有啊，没有。什么没有？我没抽烟呢。我没说你，您不是问我抽烟没有？我没抽啊。啊，没抽好，没抽好。对不对？有什么情况吗？什么？怎么一到我这值班就非得有点什么情况啊？哎呀，我主要是对你有点不放心嘛。我早就看出来了，一到我值班您就得来查一查，是不是？那以后干脆这么着得了，凡是我值班的时候您就替我得了。哎呀，你这个人呢，你不是咱们这个仓库唯一的大烟筒吗？主任呐，我可是戒烟了。什么时候？昨天。哈哈，这说明大兴安岭这把火没有白烧啊。他又来了啊。你知道吧，这个大兴安岭火灾呢，这个它主要的原因呢是这个人为造成的啊。对，这个它有五处火源呢，有四处是吸烟引起的。对啊，我都知道。它这个呢，咱们是这个仓库啊，这个是一级防火单位。这个抽烟等于放火，抽烟等于犯罪。这个主任，我抽了十来年烟了，要说抽烟的危害我认识比你深刻多了。我总结了一下，它有十大危害。第一，损害身体。第二，浪费钱财。第三，家庭不和呀。我老婆成天因为这跟我打架。第四，是不是听说还要危害下一代身体健康第五，是吧，你们领导瞧咱们就不带劲呢，是不是？第六，是吧，万一这仓库要着了火啊，那我首先就是怀疑对象了，是不是？第七我没想好啊。第八，报纸上不是都有吗？第九您都知道了，第十就不用我说了吧。很有条理性啊，很有条理性。就一条我怎么也想不通啊。你说这抽烟它是没好处吧？那商店它干嘛卖呀？啊，不是，你说他现在这生产烟呢，他都变着花样的生产啊！他那个香味是变着花样的香，他你说，他每月他得从我这工资里掏走一半钱去，不是？我说以后干脆国家下个命令，是不是？把那烟厂全给他关了，那农民的地呀，不能种烟叶子，照样给我种庄稼。你说他还有谁抽？这个问题啊，他要辩证的看，从人民生活需要这个角度来说呢，这个卖烟这个能够提取很多利润啊。对呀，这个这些回收人民币呢，是又可以支援四化建设，这大家算想一块儿去了。主任呐，我看这烟呐，我就不用戒了。不，我不是说要辩证的看吗？他又变了。从个人这个角度呢，这个抽烟是这个对身体不好二呢，它是这个浪费钱财。对啊。三呢，我们是这个一级防火单位。抽烟等于放火，抽烟等于犯罪。行了，我都知道，主任，您该干嘛干嘛去吧。我闻，张开嘴，张开嘴，张开嘴。我没抽烟呢，你张开嘴，出气儿，出气儿。没有，本来就没抽嘛。你吸着气儿呢。我把手举起来，举起手来，干什么？不是，您这是非法搜身的啊！我跟你说，你举起来，这是违法。主任，对你这么严格的事，主任，你这是干什么？这什么？这不是烟，这什么？这不是哈士马吗？扣你当月奖金，不是都扣过了吗？那就下个月的。上次也扣了。那就下个季度的。主任，您怎么记性这样了呢？您忘了上半年一共在这儿逮着我12次，一直扣到年底了。那就扣你，反正你今天抽不成。在这儿抽了十多年了，你说这仓库抽着了吗？成天都
动着嚷嚷嚷嚷什么安全安全干什么？瞎吵吵，哼！这问题都不是得辩证的看吗？是不是？咱身体钱财破点没关系，是不是？咱得支援国家四化建设。我看着又火光了，没有啊，没有啊，再找找，确实没有。你看我找找啊，没有没有，这绝对没有，这不可能的，是不是？那哪能呢？那怎么能出现呢？你不能麻痹啊！这哎呦，怎么了？哎呦，糟了！什么？什么？你叫什么啊？没有什么，这条腿啊，他今天他不是那个打篮球的时候做了个屁股墩儿啊？哦，他就是、哎，要不要我给你按摩一下？不用不用不用。不用这个没事儿，您走吧，您回去吧。味道好像越来越重了。哎，小二啊，万一发生了什么意外，你会应付吗？啊，我会啊。那个就地打滚儿。哎，就地打滚不是不是啊，我不是说的你自身啊，我说的是啊，这个咱们仓库着火了怎么办？仓库着火是吧？啊，仓库着火，它不是有消防栓、泡沫灭火器啊？这不是还有消防斧吗？啊、消防斧、拿来哪儿着火就劈哪儿，对不对？我知道了吧？知道您快走吧，您赶快走。不行啊，这小二，哎，你啊，主任，你这是干什么呢？你我在练习自身防护。别。你今天呢打球已经摔了，别练了。胆儿啊，啊，你刚才说那十条啊，那个危害啊，哎，我看还有点意思呢，啊，是吗？哎、行，我明天给您送去。哎，你一定认真写出来。行，我一定做深刻检查。啊、不是检查、啊，是经验。啊，对，深刻的检查经验。什么？不要那么谦虚嘛。没有，不谦虚。啊，不谦虚。啊，对不对？啊，行，这个是我给您送去，不是结了吗？您、啊、主任，您赶紧走吧，主任。哎，小二啊，啊，你今天为什么非要赶我走呢？没有啊，你这个情绪也不太对啊。没有，我怎么能赶您走呢？你说你是不是对我有点意见？我，你看看你站都没个站相。我说、啊，你对我有意见就提出来。不是，我没意见。那要不你憋着难受啊？是难受的我，来，那不要难受，咱们这谈谈，来，不是主任，咱们坐下好好谈谈心。不用了，咱们今天有时间吗？来，不，主任，我这个人呐，啊，这个是个大老粗，大老粗，脾气不太好，没关系啊，但是我这个心是好的，来坐，主任，哎呦，你看怎么回事吧，像火烧了屁股。主任，那就是火烧屁股的，就是火烧了屁股也要冷静，他能冷静吗？主任，哎，味道有点重了，是吗？好像是有点像烧肉皮的味儿。没错，是烧肉皮的。快找，快找！哎呦，不用找了，像是红烧肉烧糊了。啊，但是猪肉，快烧猪肉味儿，快找！对，主任是人肉啊。哪来的人肉啊？它是人肉味儿啊！什么人肉味儿？您看这儿啊！哎呦，